传统色彩是过去重要的交易买卖场所之一，但是因为人们消费习惯的改变，大家开始较坦荡，生鲜超市消费使得许多传统市场凋零，摊商纷纷出走。我们希望可以帮以前曾经很热闹的那个菜市场找回新的生命力，跟寻找失掉的那个回忆。为了更了解彰化市传统市场的现况，我们开始收集相关的资料。我们访问了民生市场自治会会长，了解会长以及摊商的想法。我们也在市场里以及周边的街道发放问卷，以了解顾客对民生市场的看法。发现多数对机车在市场内通行、市场走道、空气品质不是很满意。机车进来就不好了啊，机车进来是不是？市场要做什么用走的，是不是？我们还访问了市场管理员，想知道关于公部门的想法，并了解相关的政策。根据调查到的问题，我们开始规划，用我们自己做得到的执行方式来让民生市场有点不一样。我们举办了民生市场的小旅行，带民众一起听市场摊商的人生故事，并在自治会会长的协助取得市场内一处闲置的空间，找了一天运用这处空间进行市场里的料理课，同时尝试贩售自制的泡菜。当天邀请手冲咖啡达人和剪纸达人一起在市场的闲置摊位上摆摊，希望可以充分运用市场的闲置空间，也带给来市场消费的顾客新鲜感。这次最大的收获应该是对市场重新认识，然后对料理重新不同的体验方法这样。还有这样的活动，我现在是应该说带小朋友参加。另外，我们团队有位视障的同学，因为家里开设按摩店而提出了一个构想，就是设立泡脚小站，让来市场的顾客或者辛苦的摊商们可以短暂的舒压放松。我最喜欢来趟市场，因为可以泡脚，因为很舒服，并且我们觉得老市场也需要新鲜事，所以运用市场常出现的帆布搭配童趣的图案，装点其中一条走道，还利用回收的格子衬衫制作活动旗帜，悬挂于半空中，让原本安静的市场变得热闹缤纷了起来。最有成就感的就是我导览讲得很流畅，因为我有事先准备，在访问时不紧张，神态自若。还要感谢鱼丸阿嬷，我们每次去民生市场时，鱼丸阿嬷都会准备小点心让小朋友填饱肚子。我们希望可以找回大家共同的记忆，未来如果有外地的朋友来，也可以带领他们好好的体验彰化日常生活的乐趣，也认识属于彰化的职人精神。